du sedore, j'ai notre socafore, j'ai notre citavore, j'ai la culotte et la toile. La spinach au la bouchon, cigarette portobello, si rocky spaghetto, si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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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重要的一个特别企划就是 magic。 我小时候有一个梦想，想要学会变魔术。现在我所在的这个地方就是他们平常魔术师的练习场，所以今天呢，我找到了我会变魔术的好朋友简伟哲先生来教我变一些厉害的魔术，希望等一下可以开开心心的学魔术。OK， 我身后就是这一次要和我合作魔术影片的两位疯子。呀！疯子吧？你想要被切耶，大姐？《野人七号》里面的张念成、简伟哲，这一次为什么想要情商他们两位出现在我的频道？我觉得我又要被林柏诚撵了，他就会说我用他的人。没错，是这样，是事实啊。今天呢，简伟哲就是要来帮我设计魔术的桥段，而且我有要求他，我要变那种非常厉害，像大卫魔术一样的，可以把我从那种道具箱这样嘣变出来的那一种，或者是用这个刀这样把我这样。哇，有。张念成来干嘛？总是要有人推道具的。对啊。今天是我们第一次开会，讨论一下这次要变的魔术大概有什么道具。OK， 带我们去看吧。好。他们两位现在很忙碌，在帮我布置小道具。好，你先坐这儿。一、二、三。我们会不会只是一个小练习就成功？我跟你讲，你这样你会完全没有什么感觉。太丢了！现在在空中吗？对，你飘起来了。你在魔术大师。哎呦，用眼神在操控这个桌子，让桌子飞起来了。我有点小尴尬。你是不是很紧张？你的脸超严肃。魔术师不是都要这样吗？没有，我会腼腆的笑。好，那我再来一个简伟哲版本。哇塞 ，Andy， 我是个魔术明星。继续期待我们下一次的练习吧，拜拜。我们这一次要非常认真的来练习魔术，上一次算是憋四与大头蛋三个傻瓜在讨论，我们今天是非常认真要把魔术练习好。今天特别感谢简伟哲，他前几天有特别来把这个场地打扫得干净，因为上次来这边的时候超脏，就很像仓库一样。这次的分工主要的魔术秀主秀其实是简伟哲，我是里面的，我是明星，我是里面要负责把魔术变得很奇幻的那个女郎。张念成这一次负责的是魔术过程过场中的一些戏剧小蟑螂，对，算是点缀了。要开始了吗？今天至少要练三个。第一个魔术是钻石秀，先请张念成稍微来讲一下灵感激发出来的戏剧故事。这件事情就是有关于一个两男争一女的故事。我是一个丑角的概念，那她就是很华丽。你的出现是一个可爱女子，我身上只有黑跟白而已，都被人这样对你做一些很嬉皮的动作，逗你开心。这个人蛮有趣的，突然她就出现了。然后你的目光就被他带走。在这些魔术中间，我是想要破坏你魔术的人，但我都破坏不了，就是这种针锋相对的。
哎，练魔术超累，我觉得比运动还累。这种东西是要一直上上下下，一直反复练习，然后你就要对着镜子，然后或者是录下来。然后要回放，因为对着镜子练，我们是用我们自己的角度去看。如果用摄影机去看的话，就是观众的视角，然后就会看有没有穿帮。就是我自己蛮喜欢魔术的，但没有想过说要在自己的频道拍魔术。刚好疫情期间魔术师都失业，完全没有事做，完全没有。对，我们就想说在疫情期间可以先练习，然后疫情过后我们就可以找到一个类似小剧场的地方来拍摄这个影片。因为我那时候灵感来的时候，我非常兴奋，我就马上打电话给林国生说：“哎，我跟你讲，我有这个想。”我想要干嘛干嘛，我要拍这个魔术怎样？就没想到他也回馈我很多他的建议，他就说我觉得你们还可以怎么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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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就给了我一些拍摄的方法，然后我就把这个影片定成我自己频道2021年下半年的重点计划。怎么会是跟你们俩合作？来走二，我好怕超好怕好说。你们在插那个键的时候，我已经完全的信任你，因为你们刚刚插键插超大力，你知道吗？超大力啊！真的有把人家插出来过？真的假的啊？我要先保险。还好，就擦伤而已。我的命很值钱。喝饮料，喝饮料。Jenny。是蛮期待神秘嘉宾的。其实我觉得村长会蛮想来演这个桥段的，毕竟他也算是有参与我这个魔术前期讨论的一个人。邀约他之前，先至少要练个七八分样，我们要让他感受到满满的诚意。可以顺便睡个午觉。这魔术我很喜欢。废话，你都在睡觉啊。然后。哎，唤醒！起了，起了，下班喽。刚发生什么？我就是躺，大不了跌倒了。不会啊。所以我们的重点就是，我这样上去之后，然后你催眠我，对不对？对。好，我们再睡一次哦。你撞哪里？我操！我操！好痛！你摸到我的伤口、啊，这个超深的哎。脚有没有怎么样？有，脚趾头有点折到。膝盖目前好像还好。我们今天练习就到这了。今天到这好了。哎，你真的没事吧？我真的有事。我觉得我频道拍成这样，拜托大家，这蛮感人。看一下，希望大家可以留言、按赞、订阅。没想到我又出现在这个地方，真实娱乐工作室，是我第三次练习魔术。昨天晚上张念成打电话告诉我，他有认真的把我们魔术中间的串场剧情都想得很清楚，所以今天我们要把讲好关于戏剧表演的部分再熟练的练习一下，还加了一个新的魔术。好，就是这个，这里面就是放糖、盐吧。还有胡椒，讲讲为什么我们今天要加这个新的魔术，是因为上一次受了重伤，所以我们决定要把很危险的魔术道具撤掉，换成这个。我认真问你们两个，你们是被村长骂满惨？骂，然后吧，然后臭头。听说我上一次受伤之后，林国生超生气的，打电话给金伟哲还有张念成，把他们俩骂爆。你们俩好像已经被他骂到不敢找他讲话。所以你不觉得我们现在对你都很有礼貌吗？我知道你们为什么要对我这么有礼貌，是不是因为他叫你们把我当明星看待？我是公主，小公主。所以我们现在要确保每一个小细节，我们都要做到都能可以好好的。好，就是你们自己先去试一百遍，然后都不会出事，我再上。对对对对，一定要这样。啊，这么保护我，谢谢林国生这么保护我。哎，我自己手持机器好累，我这个。啊，我来。好吧，等一下喝完饮料就开始练习喽。这表演真的不行，他没有穿西装，他不习惯，因为魔术师真的要穿西装。因为我很帅帅的，穿一下。哎呦，哇塞！
塞，结尾者，哎，不得了，不得了，哎，哎，直接有了，有了，有了，直接来，直接来 ，Action。要开始练习新的魔术。我其实本身有一个想要练这个魔术的梦想，因为我记得我最早一开始跟简伟哲讨论的时候，我就是说我想要被切来切去。啊！今天是我们野崎村民们一起出来露营的一天，但是今天我们 happy 完之后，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我们不是讨论了邀请村长帮我们做最后的完美演出，所以呢，我们现在要去找村长提出一个正式的邀请，希望他愿意点头加入我们的魔术秀。我们现在去找他，走。村长现在在那边一个人独饮啤酒，觉得我们现在过去有点打扰他。村长你好。你好。我们三个有蛮重要的事情要找你。然后坐下来谈好了，好吗？事情是这样的 ，Ending， 我们希望有一个非常具有表演能力的人帮我们做一个很完美的，也有张力这种人，非常要对张力的张力。这个人真的就是要我，如果不是我，我真的想不出你能找谁。你能找炎亚纶吗？不可能啊，他要先给你收费，对不对？找谁嘛？鬼鬼。可能吗？不会。昆达可以吗？不可能嘛！然后你找他，你找他，你现在犹豫犹豫哦，犹豫哦，犹豫游戏哦，犹豫游戏哦。不敢找，不好意思找他。我就是最好找的，但是我必须跟你说，拒绝。为什么？因为简伟哲跟张连成把你弄受伤，我还没原谅他们两个。我把李佳颖完完全全的这个朋友交给了我的当兵的这同梯的，他们却把你弄受伤，对我来说是气到现在。更何况你还算是一个艺人。练习的时候没有保护好你，我拒绝。你们俩还不赶快拿出诚意？其实我们回去，我真的反省过很久，觉得那天是我们的错，应该这样子。被你骂完之后，不敢直接跟你讲什么，就是觉得先反省一下。之后练习是不是每个小细节都是把它做到很好？之前试过了，然后再好，然后再来那个东西我们就不要了。这气氛有必要搞那么的？我正要讲这个，有必要这么严肃吗？拒绝了，拒绝了。我现在要想办法让你。接受你们可以幽默把这转一下吗？好了，我跟你讲啦，其实我自己跟他们两个，还有甚至李佳颖的关系算是蛮密切的，当然不可能拒绝啦。所有的村民，你都可以去找他们拍一些企划，我觉得都 OK。可是我的责任在于说，他们如果带你出去玩受伤的话，其实我也是有责任，我有跟他们讲过这件事情。好啦，你们说吧，我要做什么事情？你要做的事情很重要，因为我们的剧情设定是。是我们正式演出的一天，我们特别约了晚上的时间。我们现在三个人在场部，我们等一下要表演的场地。原本我们想要去一个小剧场借一个场地演出，后来想说我们表演里面有牵涉火源，一方面又是疫情的关系，所以有一些场地的租借没有那么方便。最后我们就决定我们要在我们平常练习的地方做正式的演出，但是必须把这个场地打造成一个很认真的表演舞台。所以我昨天还去买了黑色的布啊、纸啊，还有大力胶。现在就是在整理我们的场地，等一下就是要把那些露馅的墙面贴黑。继续忙碌。现在呢，我要帮张念成画卓别林的妆，这样，所以我等一下会照着这个感觉来画。直接这样，直接。是简伟哲。
穿帮。啊！啊一个，没有，没有，剩就够了。谁是啊？你是快忘记了，你快忘记了。我还没拿，你不要进来。我今天其实有一种重回片场的感觉，所有人在弄道具、整理场地、换装，我们时间就这样一分一秒的过去，突然可以理解那种拍戏的时候到底在等什么这种心情，整个又回来了，因为我很久没有回到片场。你在抽大菜哦。OK， 沙龙，沙龙杀青了！你要哭了是不是？他觉得要哭了，他觉得脸很闷。对，我的辛苦我的皮肤了。哦，我的脸，我觉得很棒啊，可以跟那个嘉音姐合作，这样找我们来演这个魔术秀。谢谢你，谢谢卓别林，辛苦了。我人生唯一的卓别林就是你了。这个影片拍完，我觉得剪尾只要感谢我，为什么呢？因为其实是我们练习魔术的时光，陪他度过分手失恋的时光。真的，哎，真的，就是淡忘了那个，就忘掉这些。对啊，最主要其实真的要感谢剪尾哲，因为他真魔术明星，他的本业就是魔术师，所以其实是因为村长认识了他，然后也认识了张念成之后，我就突然有了这个想法，希望各位观众可以。真的喜欢我们这一次的秀，我们真的付出非常多的时间心力，还把整个时刻影像工作室的人都请到现场来拍摄，现场好多人啊，也特别感谢林博生村长大人愿意来跟我们客串演出，而且他今天白天是从台中工作外景，然后很累回来，我本来真的很不好意思跟他说没关系你就在家休息，但他坚持一定要来帮我们完成这个旷世巨作，希望他喜欢，如果喜欢的话记得留言按赞分享给我们说 Magic， 拜拜拜拜拜拜。